线上，交战双方默契的不再追问气象武器阴谋的真假，大众和媒体的眼睛则忙着追赶那群佩戴电子镣铐的囚犯。他们曾是盗贼、劫匪、毒枭、杀人犯，如今却企图借助哈夫克提供的以战赎罪合同，摇身变为英雄。可惜他们的罪孽早已铭刻在血液之中，战争也从来不是赎罪或演绎传奇的舞台。他顺手便将这群害虫变成了拔高火焰的柴薪。
布克的阴谋就藏在这堆海墙背后，把他们翻到太阳底下来，让哈克成为全球公敌。节目即将抵达。拿下他！节目即将抵达。节目即将抵达。我方设的进攻据点查理2。最后的战斗，一鼓作气击垮他们。据点查理2已被我方控制。节目即将抵达。敌人就剩一个据点了，拿下他！敌人入侵了据点查理2。节目即将抵达。我们的兵力还有80%，继续强势推进。敌人只剩最后一个据点了，一鼓作气拿下他！节目即将抵达。节目即将抵达。敌人只剩最后一个据点了，一鼓作气拿下他！收到，炮击即将抵达，敌人怒火攻击，将我方重要单位标记为高危险目标。节目即将抵达。
幕即将抵达。敌人就剩一个据点了，拿下它！烟幕即将抵达。拿下最后一个区域，胜利就是我们的。制导导弹已发射，烟幕即将抵达。敌人有无处可逃，发起进攻！我需要一辆空投载机。我方增援向后过半，全力突破防线。收到，载具已运往指定地点。烟幕即将抵达。查理2是我们的了。烟幕即将抵达。拿下最后一个区域，胜利就是我们的。据点查理2受到攻击，制导导弹已发射。烟幕即将抵达。烟幕即将抵达，拿下最后一个区域。